在个新闻来看，宜兰的消息，宜兰有一位地方政党的大佬叫杨吉雄，伊捌做过国大代表、3届不分区立委，目前是宜兰立委提名小组成员。昨西车出门，想要停伫顶仔卡，想要到目久的时间，弄破人的盆栽，佫直接就离开啊！画面中会使看出这个破嘅盆栽呢，花盆呢，会凊彩等伫边啊！生意人真生气，铺上网络要找凶手。啊，这个有网友甲认出来，口说讲，这个80岁啊，还佫只高姓地，啊是讲这个生意人表示讲，双方透过电话已经达成和解啊，杨吉雄是拍算亲身到店内去会师的。驶乌色轿车拄捌裤插伫咧顶仔卡，也毋过技术敢若真歹，赶紧落车刷一盆栽。关门时佫去掖着食物，也毋过这当阵会当看到花卡已经破去，车主随等伫咧边继续超车位，尾也当作无事，回头紧走。啊，即马红压了的这个驾驶就是宜兰国民党大佬杨吉雄。啊，你知影伊迄个人是啥？我不知道。杨吉雄。讲到名，就随知影是谁。杨吉雄是宜兰有名的政党大佬，捌做过国民党国大，佮小连续当选3届不分区立委。虽然捌因为送人礼，去党内取消中常委当选的资格，佮和平港波上弊案轰破2年半，佮牵涉到林祖苗廉检弊案，真侪摆互团环告案说明，赶快被影响到伊伫咧党内地位。即马担任国民党立委提名小组成员，伫咧地方上是有头有面的大金本，弄着物件煞直接离开。有网友就讲，驶这尔好的车，这技术是袂使哦。佮笑讲80岁啊，佮这尔使太。他说你的东西我弄坏了啊，看怎么处理，稍微联络一下，这样就好。昨天是他们小姐打电话来了，谁来都没关系，反正有要处理就好了。态度怎么样呢？很好，就是都一直就是有道歉啊。两边已经讲好2000块和解，杨吉雄买亲先去店内会师咧。店家强调这是过花卡尔，自头到尾拢是起毛的问题。地方政党大佬弄着花卡无插，冒争技术项，佮加一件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乃瑜，要教给大家2个任务。第一个，华视新闻的脸书专页，你按赞了吗？还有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，赶紧订阅起来，还要记得按赞，开启小铃铛哦。